哎呦，今天跑这么快呀？啊，还有没有了？有没有了？你们的家里头又来了一个新成员，对不对？上午看，然后那个兔子在那边躲着，可能没回来。哎呀，这里头不会有。哎呀，你说这可怜不可怜？这个小兔子，哎，这不知道跑哪儿了？你们看到小兔兔没有？哎呀，今天这啥日子呀？破五了，都回来了。好了，等着吃饭吧啊，等着乖啊，不着急啊，给点肉肉啊。哎呀，这小鹌鹑本来是那个什么，这我提前放到一块儿了，这鹌鹑都变软了，变软了也能吃啊。谁呀？谁那一声叫唤呀？好大一块肉肉，自己吃吧。谁的声音那么大呀？哎，听到好大一声猫叫啊！没有啊。哎呀，那个兔子白天就在那儿躲着，然后我抓也抓不住它。挺好看的一个小兔兔。这个地方成了什么？成了收容站了。哎呀，真有意思。就这还没让小朋友们发现。如果小区的小朋友发现了，那天天往这儿跑，那可真的不是事儿。哎，是吧？饿了是吧，乖？哎，你看得我可开心了，撒丫子往这儿跑。为了你们几个月。哎呀，那里头有咪咪，在那里头了，咪咪，快过来吃饭，快来！有只奶牛猫在里边了，咪咪，哎呦，你上哪呀？一只，快下来，乖，快下来吃饭，快来，快下来！这应该是五兄妹都来了。还有一只奶牛猫在里头呢，小奶牛快出来呀，过来，挨着吃吧，挨着吃吧，不怕啊！你看，哎，谁在那呜呜了？哎呀，叼了块大肉肉，哎呦，准备藏起来呀，拿走吃了，嘿嘿嘿，不与他人分享。哟呵，我准备开战呢。这地方还有肉啊！你下来吃。你过来，这里头盒子里头有肉肉。对呀，聪明，快来，盒子里有肉肉，继续吃。他拿了一块是大骨头，骨头上的肉肉，还挺会藏的，不与他人分享。吃，你们这几兄妹我看出来了，也有挺自私的嘞。你看那奶牛妈傻不傻？也不过来。嘿嘿嘿，捡了一块肉肉，跑到里头吃去了。哎，对了，这个底下就有一个黄颜色，那黑颜色了，就这样的窝窝。哎，现在他们又把兔子扔出来，又扔一个这样的窝窝，里头还有好多就是兔子吃的食物吧，也绿颜色的。快过来，再吃一点肉肉，快来！哎呀，老橘猫来了，老橘猫在里头了，橘猫。你也来了，嘿，你看看你的后头是谁？来吧，橘猫，吃吧。哎呀，哎，这真的成了收容站了。你下来吃饭，你跑上面干啥去了？上那么高，好淘气呀！让我看看啊，小橘猫。你应该是小橘猫，不是老橘。你年龄应该在，可能比他们大一点。吃完喝水水啊，它上面放的有水，真不错。雨停了，天也晴了，今天出的太阳，感觉有了阳光以后，人的心情都不一样。他们的活动也放开了，也出来了。下雨天他们也不爱出来，可有趣了，还怕淋雨呢。
哎呀，现在我就是挺发愁这个小兔子了。这兔子在外面肯定是必死无疑。你看它吃啥东西，我也不知道，也看不着它。那可惜不可惜？有些人真的是的，你就在网上或者群里头发一下，看有谁愿意领养，给他找个人家，你也不至于就这样的狠心就给他放到路边了，就放到这儿了。哎呀，这些人的责任心真的是让人气愤。小橘猫来了，下来吃吧，没事的。下来吧，小橘，不要紧的，下来吧。你看，你和他们一样体型。嘿嘿嘿嘿，你呵啊，看看认识我不认识我？这是咱俩第3次打照面，你就敢过来吃饭饭了？那你俩吃不吃了呢？你俩继续吃没事，不要紧的。他不过来，你俩先吃，你不用怕，不用怕。小鸡猫，你忍一会儿，忍一会儿，让他们先吃。你看他的一来影响到原住民了，原住民不敢吃了。你看小心翼翼的样子，双方都在那琢磨呢，是打一架，争地盘呢？又把这个，看把这个大姐大吓的呀！你不用怕，你看他就在外边等着了，他等着，你再继续吃一点。哎呀，这个小白本来是平常胆儿挺大的，现在害怕了，吓跑了。小鸡，你还挺有那种魄力了嘛，把原住民都吓跑了。你都没吃东西呀？啊，等他吃完了，你和小橘你俩一块吃啊。好了，这个奶牛猫回来了。小五，回来，快回来吃饭。今天不错，大伙都看着了啊，五兄妹齐刷刷了，然后又多了一个橘猫，还多了一个小兔兔，大伙没看清楚眉目。其实今天我早上我看得很仔细，但是呢抓不住呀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、关心、点赞、评论。我还要马不停蹄的去喂下一波，哎，投喂下一波。刚才就在那喊你，让你回来吃饭，你没听着吗？啊，小五，你也是小五啊，回去吃饭去啊。